Hello 啊，我是小叮当。作为一个喜欢挑战的手工博主，今天来玩一个有难度的挑战，连续一小时粘球球。你们猜最后我能做出一个多大吧？先用双边胶球球打底，卷起来。好啦，现在开始计时。不瞒你们说，此刻我还有点小紧张，毕竟这可是我粘的第一个彩虹球，可千万不要翻车呀。你们说下次要不要挑战个更难的？